会这样咳嗽，或是毛发粗糙会掉皮屑，担心猫咪不知道它怎么了，教你们一个好方法，偷偷去接一次猫尿，滴到尿液检测试纸上，超级简单，在家就可以初步检测猫咪的状况。宠物居家尿液快检，外出容易焦虑，有慢性疾病需要定期追踪，都可以自己先居家尿检，不用急着去医院做检查，也可以比较安心。专属卖场链接下单都有88折加免运费。